中了，中了。这不轻啊这朝着手嘛。这是一吨热饭。哦，对，1.3。基本上那是2.38。对。它1.3，那时候1.3。啊。220公斤1.3。嗯。中了这种，这吊架，我说你找个地儿。吊架。脑自动。哦。你能拉到这儿？我实在是不想蹲了，蹲一回擦一回。你现在这个是。不就割了呀？那就吊起来都中了。就这样吧。搁到吊着这边吧，就吊着都中了。